大家好，我叫霍勇，来自安徽，今年45岁，2010年来到北京，建设已经9年，先后干过多份工作。之所以频繁地变换跑道，源于一颗不安分的心，这颗心一直激励着我前行，让我对人生充满了梦想，对未知充满了好奇。今天想借这个舞台寻找一份与销售相关或者商务拓展的工作，谢谢大家。听说你有偶像，是吧？是有偶像吧？有，偶像在现场吧？现在就透露啊。他是男的还是女的？女士。是位女士。对。他长什么样？你描述一下，让我们来猜一猜。他长得漂亮吗？漂亮。她是现场的女士当中最漂亮的吗？也可以这样讲吧。啊，她是现场女士当中什么风格类型的？她是一种积极向上，然后不断的攀登、不断的拼搏的那种阳光的一个女孩吧。对。大概什么年纪啊？她应该小不了我几岁吧。你45，她也40出头是吧？对。李群有可能是，贺东东好像没到40，曾花应该到了，赵小叶40没到。那就是曾花和李群当中的一个，短发长发。我觉得已经偏了。现在是长发吧？以前好像也是长发。以前也是长发。对，我记得。那就是曾花喽。是。是啊。偶像。允许你跟偶像表白一下。赢在中国那。还有花呢。哇。哇哦。谢谢啊，谢谢你的花。哎，胡老师这花很好啊。啊，这是送给曾花的吗？对。然后你想送的话，你说两句送给他们。说是先得说两句话，说，先真心话说两句。对，我是。花姐可能有点不敢留灯了。对，谁像你？人家上次也有一个男生来送花给你。哎，你知道这姑娘怎么说的吗？为了避嫌，我必须啪灭灯。对，所以我会感动于霍勇的这种，就是10年哈，然后赢在中国过去很长时间了，但是呢，你依然记得这个节目，他对你的激励，我特别感激。但是如果留灯和不留灯，不会取决于这一幕。不是你10年，你了解他呀？我不了解。啊，你不了解啊？那我们了解一下，先了解一下那个婚姻啊。你几次？两次。哦，你两次。这两段婚姻的失败原因，介意说吗？如果介意的话，就可以不说。也可以讲。啊，那说吧。当然，一个巴掌拍不响的。第一段婚姻，我总结是没有教养。哇，你是说他是吧？对。哇，这么严重。算，这咱不说，咱都离了就不这么说别人了啊。对。第二段呢？他可能跟我的想法不一样，我想找一个跟我一块能同甘共苦的女人。啊。他想找一个可能不需要奋斗，然后就可以坐享其成的女人。
那这么说来，你的婚姻的两次失败对你的事业有影响是吧？那多多少少会有影响。有多大的影响？你以前是创业吗？我创过一次业。创业的内容项目是什么？第二段婚姻我们在一块创业，然后是做企事业单位工服。工服？对。做得不好？因为遇到瓶颈期，做了两三年，一直也突破不了，然后就觉得婚姻又不顺利啊，然后我最后就把这个公司给转了。就你两段婚姻都失败了，你有没有看到自己的问题？刚才你说了嘛，一个巴掌拍不响。也有，应该就在一小部分。你找什么工作吧？销售相关的，或者是销售相关。对，还有吗？或者是商务拓展的。我这上面写你还找司机工作吗？找司机那是最后吧，如果说实在是不合适的话，我看司机的话，如果有司机工作也可以干。做销售你是做什么销售呢？是实物销售还是什么呢？最好是传统销售。你卖过什么？因为我们做工服的话，一般的就是找企事业单位啊。To B。To B， 对。是这个意思吧？对对。